风势强劲，暴雨不断，有人不敌强风，被吹得连滚带爬。台风维帕自星期六起逼近香港，不仅为当地带来强降雨，猛烈的飓风也对香港构成威胁，至少2人在暴风中受伤。根据网传画面，不少树木被连根拔起，更有建筑外墙棚架倒塌，海面刮起巨浪，还有码头附近海水倒灌至停车场，风暴潮破坏力惊人。香港天文台星期日早上发出10号飓风信号，期间港铁暂停所有露天段列车服务，巴士路线暂停，还有超过200趟航班取消。不过，随着维帕逐渐远离香港，天文台在下午4点左右改发8号风球，并考虑在晚上7点至9点改发3号强风信号。当局仍呼吁民众继续留在室内，直到风力减弱。